要吃啊？你敢吃吗？不敢，香啊，脸炸了呀！好好吃的。哦呦呦呦呦呦，好大好大！断了断了断了！不是，是两条哦。哎，到了那边来。那天看到一个大爷他在拉网捕鱼，挺多那个罗非的。我们今天去看钓钓有没有鱼。那边好一点吧，这个有点浅。这是我们这里的一条河，以前这个水位很高的，现在就不太成样子。在这吧，这里。这是蚯蚓，城市可没有。大自然的东西，大自然的鱼啊！哎，这个刚刚好，我得弄上去点，等下脱钩。痛苦的轮回。美女哪里人？美女是广西的，广西的美女。哎呀，以前去钓鱼啊，老是被偷吃。你看我这个鱼饵还在这呢，都不带动的，怎么回事啊？要收了，要回家了。没有啊，把它弄出来吧。小鱼啊，我不钓你了，我要回家了，给你吃吧。要收线回家喽，呀。今天来钓鱼，然后有点无聊，那个鱼都不上钩，然后就开了一下直播，跟大家聊天，挺开心的。哎呀，老是看到那鱼活蹦乱跳的，但是它不上钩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也没有被偷吃。哎，今晚的晚餐没有着落了，天黑了要回家了。刚才钓了一会儿，还到上面庙去躲雨了，下了点小雨，现在雨停了，要回去了，天也黑了。下次去水库，拜拜喽，回家喽，拜拜喽。